您好，您好，我被通知需要来这个窗口交税，交什么税啊？好看税啊？长得好看都得交税啊，您不知道吗？假如长得好看要交税。长得好看为什么要交税啊？因为长得好看是一种财富啊，有财富不应该交税吗？您好，我来交好看税。我看一下啊，古天乐有10分的话，您有8分，您这个颜值还是挺高的。谢谢。您这个颜值今年得交这些钱。啊，这么多啊，明年就降了，税率降了呗。不是，您岁数越大越难看的，尤其你男的，你再一发腮一脱发是吧？明年我估计您能少交个30%到40%吧。啊？你好，我来交好看税。哎呦，您这整容没少整吧？眼睛蓝了，鼻子垫了，下巴填了，苹果肌打了，皮拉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您这个已经算交过了，您就补一个颜值增加的增值税就行。好的。好看是财富，但毕竟好看不等于钱，为啥要交税？好看怎么不等于钱呢？长得好看，找工作更好找了，帮你赚钱了；长得好看，谈恋爱有人追你，省了你追别人的钱了；长得好看，发几个自拍到网上就有流量，这不都是钱吗？怎么不交税？您好，我来交好看税。谁让你来交的？不是说长得好看的都要交吗？交税是我的义务。您看我交多少合适啊？这样，你去那边那个窗口吧，你这种情况可以领一些补助。您好，我要举报，我前任长得可好看了，但是他没交好看税。我查一下啊。你前任照片你还能找着吗？能啊，都存在隐藏相册里。分手这些年我再也没看过。你现在拿出来再看一眼。不好意思啊，我眼瞎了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，麻烦您了。好看是我爹妈给的呀，为什么要交税？遗产也是你爹妈给的，你不交遗产税啊？你这种美二代真是。你好，我来交好看税。行，给您单子。我的好看税果然要交很多。不是，您交的主要是燃油税。您好，我是一个明星，出名之后赶紧过来补交一下好看税，我可不想逃税变成劣迹艺人。你不用交税。怎么会？我粉丝都说我长得可好看了。你不用交。您好，这是交好看税的窗口吗？是啊，我想问一下，什么情况下需要交这个税？就是好看就要交啊，这个好看的标准是什么呢？好不好看不是一看就能看出来吗？你凭什么定义一个人好不好看？谁准许你断定一个人好不好看的？你认为好不好看重要吗？你算老几？凭什么你认为好看就好看，你认为不好看就不好看？凭什么按你的标准？我觉得一个人好不好看不需要你或者任何人认可，一个人只要他自己觉得自己好看，那他就是好看的。您说的对，我回去反思一下，对不起了啊。那您交一下好看税吧。我交什么税？我现在觉得自己长得不好看，我交这个冤枉钱。